大家午安。气象局呢，在今天下午2点30分已经发布了第13号台风天鸽的海上、陆上台风警报。目前呢，在今天下午2点钟的中心位置已经来到了鹅銮鼻的东南东方，大约380公里海面上。大家从图上可以看到，中心的附近其实并没有太多的云系，不过底层的环流还是相当明显。主要的云系的话，还是外围的比较西边的云系是比较明显一点。特别要提醒，这个台风预计呢，未来它底层还是会逐渐的整合。那我们预测呢，它还是会以每小时15转19公里的速度呢，向西北西会通过台湾南端的近海，然后通过巴士海峡。要提醒，这个台风虽然高低层分离，但毕竟它还是台风，所以特别是要提醒，它未来是从台湾巴士海峡南端的部分来通过，所以要提醒花莲、台东以及台湾西南部地区的民众，在今天晚上之后呢，都要特别注意，会有一些强风，甚至有一些比较大的雨势。明天应该是影响整个台湾地区、南台湾地区会最明显的时候。我们从整个它的未来的降雨的情况来跟大家说明哈。从降雨的情形来看的话，在今天下午这段时间可以看到，其实外围刚才看到外围云系已经逐渐开始影响到台湾的东半部地区啊，特别花东地区的话，预计呢随着它逐渐靠近，整个降雨量就会越来越明显。那今天入夜之后到明天清晨呢，降雨又更加的明显一点。要提醒就是在明天上午这时候也正好是13号台风正好在台湾南端最靠近台湾地区的同时。然后在上午之后呢，这个台风会从南端开始向西移动，台湾的附近的风场开始转为东南风，对于西南部地区、屏东以及高雄地区，可能就不要掉以轻心。好，所以从今天入夜风雨开始，对于南台湾地区来讲，华东地区开始有增强这种情形，最大的还是落在明天。那我们来看一下，有关于下这么大的雨势，台湾地区。明天正好是农历7月初1，正好是满潮的时间。那配合大潮的满潮时间，我们从图上可以看到哈，既然下雨会影响到花东地区以及台湾西南部地区，所以在台湾东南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从6点到6点到7点之间是一个碰到了第一次的大潮的满潮期间。而至于西南部地区，明天开始风雨的情况也会比较大一点。西南部地区来看的话，大概是落在7点到8点之间；而在台湾的西部，台西、东石一到将军，大概是10点到11点。所以提醒，今天晚上风雨开始逐渐增强，那明天开始是影响最明显的时候，提醒大家应该要尽早做好防台准备措施。以上是这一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好，我们从云图来看就好了哈。今天下午应该基本上是外围的云系影响。好，那今天晚上入夜一直到明天22号的时候，其实是台风的中心开始整合之后，要通过南台湾的海面上。那至于23号之后呢，这个台风应该会逐渐远离台湾，进入中国大陆。所以23号这一天，对于台风来讲的话，应该是逐渐呈现比较缓和。不过台湾地区还是要提醒，还是处在一个大低压带里面，所以还是有一些不稳定下雨的情况。但毕竟台风离开23号，应该呈现好转这种情形。另外就是这次的台风走台湾的巴士海峡南边来通过，当然花东以及台湾西南部地区就是风雨相对会比较大的地方。至于4大运的大台北以及桃园、新竹地区的天气，目前我们的看法是，在北台湾地区来讲的天气，明天应该是间歇性的降雨。那风力预测呢，大概是阵风有机会来到7到8级的阵风。所以虽然不是很大，不过对于可能要有一些会受到风力影响的一些项目的话，选手应该要特别小心留意。
想到这个时间点可以看得出来，等到天哥离开之后，后面这个整个大地要带，后面那个台风看起来现在机会大。大地压带是目前资料存在的，那目前未来很多的数值模式对它还是有比较分歧一些看法，有人认为在南海，因为南海跟菲律宾东方本身就是一个大的一个低压带，到底未来到底是南海这边比较明显，还是在菲律宾东方？这可能各国的数值模式显现的结果是不太一样，我们会持续来观察这样后续的一些变化。那它现在还在重整，如果说风力半径再大一点的话，路径的范围应该也是可能扩大。现在我们预测未来，因为我先前提到哈。它走这个路径，其实海温的部分一直提供它非常有利的条件，这都非常高海温跟高热含量的一个区域。不过因为现在高低层分离，速度上似乎跟不太上哈，所以现在就是没办法让它迅速增强哈，所以我们预测呢，它可能还是会比较弱的这轻度台风来通过。那未来再靠近一点的话，也不排除它的环流有重整这种机会。所以提醒就是今天晚上，毕竟虽然它是轻度台风，但今天晚上开始应该风力还是会有增强。那明天因为它正好明天上午的时候，它的位置是来到台湾的正南方，这个地方相对就是我们最近。另外它一离开之后，整个环流带上来之后，东半部地区还是会有下雨的情况。那至于西南部的话，本身东南风上来，这个潮水就会比较大。适逢大潮，去西南部地区应该要特别注意，在明天白天上午这段时间。除了下雨情况会稍微多一点，那另外就是暴潮的部分、满潮的部分也要特别小心。我想请教一下，以目前最新的路径，它的中心登陆的几率怎么样？我们看法还是不变哦，它的移动的方向还是以通过台湾南端近海这个部分通过的机会是最高了。我们以目前的预测风雨的预估今天下午应该有第一报的风雨的预测都会出来，主要还是以就是通过我们台湾南端近海来向西，然后最后23号就进入中国大陆的机会是最高。当然未来的地形影响会有一些变数，我们会持续来观察当然目前来看就是以近海通过的机会比较高。因为它移动的速度也不慢等一下就下午我们正式出来，我就可以跟报告。那至于目前我们研判的最新的资料，大概是下雨的部分，当然以花东跟台湾屏东跟高雄的山区的部分，雨量应该是有达到300毫米以上的这种机会啦。详细的部分我们会进一步再跟大家说明。那至于风的部分来讲的话，接近它的部分，当然风浪都会比较大一点，就是比较南方花东跟台湾西南部。至于北部来讲的话，刚才提到它的风就没有来的那么大，阵风我们预估大概是7到8级的阵风另外就是下雨的部分的话，大概是间歇性的一些下雨的情况跟比较南半边跟北边差异是比较大一点。科长刚刚说雨量可能上看300，应该还是在屏东跟台东地区。是，就是花莲、台东，因为它并不是，当然靠近台风的台东跟屏东当然雨量也会比较大，风也会稍微大一点。但是台风是个环流外围的花莲雨量也可能也会不少。我想请问，今天那个新竹有本东，然后兰屿有到13级的风，这个跟天哥有关系吗？兰屿本身它本身地形的效应会蛮明显的所以只要台风轻度的话，经过兰屿，因为地形它本来是它地形是一个峡谷正好在纵谷的那个中横那个地方，所以轻度可能就变中度台风的强度的风力。那至于台湾地区的风力来讲的话，现在台湾地区主要大概平均阵风只有6到7级，所以比较大的阵风还是要等它靠近之后。那至于西半部地区的，早上有提到台风在这个地方毕竟都有一些东北风或偏东风会造成在西侧地方会有背风沉降的作用，所以今天平均大概出现在33度到35度的高温，那最高的还有在新竹这个地方还有出现大概将近37度的高温。